黑暗中诡异嘅目光，黑衣人挥刀刺杀。叫郑康明，系警队前北区指挥官。警署有车被炸，警队记者会。我哋警方有理由相信呢一单系一宗有预谋嘅凶杀案。喂，大哥，黑客入侵视讯系统，黑衣人。执法、司法机关都已经失效，我会守执正义之剑，公正罪恶。洪定南啊，洪星啊，呢三位死者死之前咧，我收到一张叫死亡通知单嘅嘢。失望嘅人出翻嚟，警队内有疑凶，关键人物扑朔迷离。呢个系我唯一捉到嘅机会。呢张嘢我早就熟，我今日生勾勾喺度，我真系唔信佢喐到我。点解 Darker 要十年后先出翻嚟？差人做嘢，我哋有权怀疑你系凶手，根本就系一个意外。呢个系你最后机会。而家件事搞得好大镬，喂，失控啦喂！连串命案牵连甚广，包括地产、前警员、警队被 Darker 玩弄于股掌。暗杀风暴。随时随地口述影像，香港盲人辅导会全力推动电影发展基金资助，创意香港全力支持，鸣谢新联华娱乐集团有限公司。